机油感应塞的插头里边塞了个塑料球，到底啥意思？首先，经过车主描述，发动机着车的时候噪音特别的大，尤其呢是早晨凉车的时候。下面呢，咱们就给它打着车，一起来听一下，就是这种嗡嗡嗡的声音。反正就是这种声音，听着特别不得劲儿，感觉像是机油压力低似的。经过了把发动机的上护罩打开之后呢，我发现此台车的发动机应该是刚修过，明显呢气门室盖周边呢打的都是这种灰胶。对于刚大修完之后的发动机出现了这种噪音，明显呢是不对的。第一点呢，应该是油压不够；第二点呢，就是装配的有问题了。当我们要拆掉机油感应塞测机油压力的时候，在拔掉机油感应塞插头的一瞬间，我们发现了问题。这个机油感应塞的插头里边明显是被动了手脚，里边呢有一个塑料球塞在这个插头的中心点里边。难怪刚才我检查的这台车的仪表盘上呢没有机油灯显示。那么低压感应塞的插头被做了手脚，高压的感应塞的插头肯定也被做了手脚。经过了拔掉高压感应塞的插头，发现呢里边也被塞有了这种塑料球。这明显就是故意屏蔽仪表盘上的机油灯。那么这家修理厂为什么要屏蔽仪表盘上的机油灯呢？下面呢我就把这个高低压感应塞的插头给它插上，然后打着车，着会儿车，看看仪表盘上呢会显示什么故障。经过了着车不到5分钟，机油灯报警，报的故障码是油压异常，关闭发动机。像这种故障呢，经过推断，就是之前这家修理厂大修完发动机，机油灯呢点亮，找不到问题了，采取了欺骗车主的做法，把机油感应塞的高低压插头用塑料布给屏蔽了。其实对于大众奥迪1.38的发动机，大修完发动机出现的机油灯点亮，其实是非常好处理的。这就是之前这家修理厂修车没有经验，导致了一系列的问题。咱们呢只需把机油滤清器给它拆掉，就能知道这台车的问题呢出在哪了。就像这台车如果跑一段时间，发动机出现粘缸爆瓦了，你都不知道，因为机油灯已经被屏蔽了。现在的修理工胆子太大了，问题找不着就开始使坏了。我今天就告诉所有的老铁们，如果你的车大修完发动机或者换完机油出现了机油灯点亮，你们呢都像我这么修。我下面拿出来这个东西就是这台车的机油指挥阀，这个配件必须得重视，如果它坏了就会导致发动机机油灯点亮，以及呢发动机异响，严重了能导致发动机报废。那么呢无需更换总成，只需更换2个密封圈，就能把这台车的机油灯点亮，报的是机油压力低的问题解决。这种原理就是机油的指挥阀上边的密封圈老化了，导致了机油油压上不去，才导致了发动机噪音大。作为一名汽车修理工，如果你连汽车身上的配件的工作原理你都不懂，那么你怎么去给车主修车？看到这里的老铁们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满意吗？咱们呢下面呢进行打车，车打着火之后呢，咱们看看机油灯还亮不亮。首先第一点，发动机着火的声音明显的比之前小了很多，水温也到达了90度，机油故障灯呢也已经不亮了，问题呢咱就解决了。